我分别用可爱、撒娇、奶凶，这不是一个意思吗？三种语气说下以下台词，你们快去听我的新歌好吗？你们快去听我，可爱，你们快去听我的新歌好吗？撒娇，你们快去听我的新歌好吗？奶凶，奶凶。你们快去听我的新歌好吗？好，